白兔奶糖你们都见过吧，但是用大白兔奶糖做的口红你们绝对没见过。今天我就要来挑战做一个超大的大白兔口红，看我准备的这个口红模具够大了吧，嘿嘿，那我们现在就直接开始吧。首先咱们把这个奶糖先给它拆出来，这里头一共有100颗奶糖，以我的手速就这么一会儿的功夫全部都给我拆出来了，哇哦，满满的一锅。接着我又加入了一些粉红色的棉花糖，这样口红的颜色就出来了。然后呢就是加入水给它熬煮融化，熬煮的过程也太难了吧，要不停的搅拌它，不然的话它就糊了。终于它终于融化成了这个样子了，这颜色还挺好看的呢。接下来咱们把它装到我的口红模具里吧。OK， 现在已经装好了，然后就趁他们不注意的时候给它合起来，最后放上2个小时，等待它凝固成型，就变成一支口红了。来了来了，接下来咱们就给这个大白兔奶糖口红脱模。天哪，居然脱模成功了，但是看着又有点说不出来的感觉，这根口红也太香了吧。先来试试颜色怎么样，我觉得还不错呢，有一种淡淡的粉红色，这颜色还挺好看的呢。你们觉得我用大白兔奶糖做出来的口红怎么样呀？